這裡又被當地人稱為郭台銘臭豆腐，也算是我吃過最酥脆的臭豆腐。那這一家臭豆腐被譽為神之臭豆腐，是我目前吃過最好吃的臭豆腐了，號稱夜市王第1名的臭豆腐，傳說中被凉面耽誤的臭豆腐，就算每次要等上20分鐘，這間依然是我會回訪多次的店。臭豆腐是台灣最具代表性的小吃之一，以獨特的氣味聞名，外酥內嫩著稱。經過發酵的豆腐下鍋油炸，外皮金黃酥脆，內部柔軟多汁，搭配清爽的泡菜與蒜醬，氣味強烈卻讓人一試成主顧。今天我們就帶大家探索大台北地區最強的8間臭豆腐，來看看哪一家臭的最夠味。大家好，那大家想到臭豆腐，第一個一定會想到的是生根臭豆腐。生根臭豆腐可能会在我们之後的某一集單獨拉出來做整個生根臭豆腐的評比。今天它主要是以大台北地區、台北市或是新北市為主的一些網友比較推薦的臭豆腐，那我們來一一開箱評比給大家看一下，看大家最喜歡的是哪一派的臭豆腐。我們第一天要介紹的是華龍臭豆腐，那我們後面的就是華龍臭豆腐。那這間臭豆腐位在士林的美崙街，那這裡又被當地人稱為郭台銘臭豆腐，因為呢，好像某次股東會的時候結束，可能鴻海股票大跌，那有人在這間臭豆腐店發現郭台銘在裡面吃，然後發現他的臉可能比臭豆腐還臭，所以又稱為郭台銘臭豆腐。然後這間臭豆腐原本是位在華龍市場裡面，那今年11月的時候，他搬到美崙街這邊。那我們等一下就進去看一下這間號稱郭台銘臭豆腐的華龍臭豆腐口味是怎麼樣呢？華龍臭豆腐搬家後終於有室內座位了，他們依然維持原本的售價，臭豆腐3個60，5個100，非常親民。但他們家的特色是以中藥特制的臭豆腐聞名，他們的臭豆腐屬於比較濕潤多汁，不是那種外皮炸到超酥的豆腐。除了豆腐本身蠻香的外，還帶一點中藥氣息，屬於有一點臭味，但味道又不會太重，稍微清爽型的臭豆腐。那如果你是偏好喜歡清爽型味道沒有那麼重的臭豆腐，那你會蠻推薦這一家的。我們現在來到古亭站2號出口旁邊的同心蚵仔麵線臭豆腐。那這間臭豆腐被在地人號稱他們覺得最好吃的臭豆腐。那聽說它就是一間被臭豆腐耽誤的蚵仔麵線店，所以呢，它到底是蚵仔麵線比較有名，還是臭豆腐比較有名？那我們等一下就進去吃吃看。在地人超推薦的同心蚵仔麵線裡面的臭豆腐，它主要以三角形的臭豆腐為主。我們一起去吧。店內用餐空間非常的迷你，大概只有1坪多而已，大家擠着一起吃臭豆腐跟麵線，其實也是蠻溫馨的。那臭豆腐的話，大份則是60元，小份是15元。那這次我們點的是大份，分量的話算是超級有誠意的那一種。那臭豆腐主要以切成黃金三角的炸臭豆腐為主。那他們最聞名的就是臭豆腐超級酥脆，也算是我吃過最酥脆的臭豆腐。聽說還有一些客人沒辦法接受這麼脆的臭豆腐，還會請老闆稍微不要炸的那麼脆。那如果你是屬於臭豆腐需要超級酥脆的那一派的話，千萬不能錯過這一家被蚵仔麵線耽誤的臭豆腐店。我們現在來到頂溪站旁邊，走路約10分鐘的師大分部臭豆腐之永和分店。那這一家臭豆腐被譽為神之臭豆腐，就是以前可能在師大附近的像彈車一樣很難吃到的一個臭豆腐。那它在永和有分店，但聽說永和店這邊大概一天大概開3到5個小時而已。然後聽說它的做工非常的複雜，而且非常好吃。那我們就進去看看師大分部臭豆腐有什麼特別的地方。師大分部臭豆腐攤車時代1周只開2到3天，且熟客只能透過賴群知道今天會不會開門前能不能預定，所以被說是史上最難訂的神之臭豆腐。在藝人賈永婕打卡後，更是聲名大噪。那現在新北市永和區開了分店，因為它太紅了，一天只開4到5個小時，甚至提早賣完，提早關門。店面只留一小個門，其他都是鐵門拉起來。那裡面油鍋的地方用透明塑膠簾遮住，可以看得出老闆的細心。但師大分部臭豆腐被稱之為神之臭豆腐的原因，還有因為它做工非常複雜，會經過高低溫油鍋，第一次油炸讓臭豆腐熟透，第二次則將臭豆腐切成小塊，用更高的溫度讓外皮更為酥脆。
那我在吃的時候還有聽到熟客可以指定大小塊的分配數量，我拿到時則是一個大塊，其他全部都是小塊。那臭豆腐價格每份80元，單價略高於一般均價，但是臭豆腐的外酥內嫩搭配這間特有的柚香胡蘿蔔絲，味道平衡，臭中又帶清爽，非常值得來品嘗。這是我們今天第4家臭豆腐店，那我們現在位在中和廟口附近的蕭家下港脆皮臭豆腐。那聽說這是一間每天都排隊排得非常長的臭豆腐，咬下去會爆漿爆汁的臭豆腐。那因為今天是下大雨天，然後又是跨年夜，所以可能沒那麼多人。我們等一下去看看蕭家下港脆皮臭豆腐。開業超過20年的中和廟口排隊臭豆腐，蕭家下港脆皮臭豆腐，常常還沒開門就有人在排隊了。內用和外帶分為2排，如果內用沒有排隊，可以直接走進去，不要跟着外帶排在一起哦。那下港脆皮臭豆腐一份60元，阿姨跟老闆非常親切。一送上桌，超驚訝的是還有加上滿滿的香菜。當然不喜歡香菜的老闆會詢問你要不要。那他們家的臭豆腐是戳洞派的，就是整個大塊不分階，然後炸好了之後，中間再戳破，可以淋上醬汁跟塞泡菜一起吃。值得一提的是，這邊的臭豆腐是用比較大塊的，幾乎是別家臭豆腐的2倍大，吃起來超爽。然後他們會先用低溫油炸，之後再高溫再炸一次，先把油逼出來，吃的時候才不會覺得太油膩。之後再溫炸一次，會讓外皮更為酥脆，然後內裡會將湯汁全部鎖住，所以咬下去的時候外酥內軟，還會大爆汁。再搭配泡菜、蒜泥跟香菜一起吃的時候，是我目前吃過最好吃的臭豆腐了。一吃完的瞬間，已經期待下次再來吃的時候了。真是超級推爆的一間臭豆腐，是我目前心目中第1名的臭豆腐了。我們現在來到玉里橋頭臭豆腐，這是我們今天第5間臭豆腐店。那這間的話，它位在台北市劍南站旁邊。對，這一間號稱公害等級的美食，你走出劍南站，打開就可以聞到這個臭豆腐的味道。那個味道算是目前開箱過所有店家裡面味道最重的，就是走出來捷運站就可以馬上聞到臭豆腐的味道了。這個有一點誇張，算是真的是公害等級的美味。那等一下我們就進去嘗看看。玉里橋頭臭豆腐從花蓮過來，號稱夜市王第1名的臭豆腐是怎麼樣呢？傳承3代的老字號，花蓮傳奇排隊名店玉里橋頭臭豆腐在台北也有分店哦。那臭豆腐分為小份3片70跟大份5片110。點餐先需至機器抽號碼牌，等到叫號碼的時候再到窗口取餐。那玉里橋頭臭豆腐真的很臭，臭到幾百公尺就會聞到臭豆腐的味道，實在很強。他們原料堅持使用非基因改造的黃豆製成的板豆腐，再以天然酵母發酵，每塊臭豆腐都需經過3種不同油溫的油鍋酥炸，臭豆腐吃起來才會格外的酥脆。但起鍋後還會再加上靈魂3寶、泡菜、蘿蔔絲、9層塔，並淋上特制醬汁。臭豆腐每一塊都好多汁，且脆度也非常足夠，再搭配他們特制的辣椒醬，實在是停不下來。喜歡這種臭到不行的臭豆腐，一定不能錯過這一間。我們現在來到士林夜市裡面，這是我們今天的第6間臭豆腐店。那有來過士林夜市的，應該就知道，其實士林夜市的廟口附近有一家非常有名的臭豆腐，這家也是伴隨着我大學的時候，可能打完籃球最常來吃的一間臭豆腐跟涼麵。那我們等一下就去開箱這一家，就是一直在士林夜市非常有名、流傳很久遠的臭豆腐。家鄉涼麵位於士林夜市廟口附近，繼前面有被麵線耽誤的臭豆腐，這家就是傳說中被涼麵耽誤的臭豆腐店。那比較廣為人知的是，它在網絡上的評價其實不太高，但是往往每次經過都是大排長龍。他們臭豆腐小份60，大份75，室內座位不多，但翻桌率蠻高的，不會讓你等太久。他們臭豆腐就是一般正方形的台式臭豆腐，外皮沒有到很酥脆，偏軟一點，內餡也沒有到很多汁，也偏乾一些。還好醬汁夠多，也夠味，有濃郁的蒜味，瑕不掩瑜。另外，他們泡菜是一個亮點，清爽酥脆，給的也不算小氣。
雖然沒有像其他家這麼驚豔，但也沒有像網絡評價這麼差。如果你有來士林夜市，且忽然想來一份臭豆腐的話，它也是你可以去嘗試看看的選擇哦。我們現在來到石牌的好味道臭豆腐，那這一間就是很多 YouTuber 還有網友他們很多給出第1名的臭豆腐，它位於石牌捷運站往承德路方向。那我們等一下就進去試試看，我們今天第7間臭豆腐好味道臭豆腐評價也是蠻高的。原為板橋南雅夜市的車庫臭豆腐，現在搬到石牌，名為好味道臭豆腐。店內空間不大，這邊的顧客多以外帶為主。臭豆腐小份60，大份75，給的分量也非常有誠意。點完餐，老闆會主動詢問你要酥的還是不酥的，可以照個人口味選擇。而我今天點的則是要酥脆的。老闆說他的臭豆腐都是現炸的，絕對不會讓它浸泡在油裡太久。如果泡太久，含油量會變高，而且會變得難吃。所以如果想要現點，需要稍微等個10到20分鐘哦。那酥脆版的咬下去和泡菜搭在一起，非常脆口，完全不油膩，配上大蒜醬汁還有辣醬，真的非常開胃。老闆及阿姨的非常親切。臭豆腐的外酥內嫩且香味十足，就算每次要等上20分鐘，這間依然是我會回訪多次的店。我們今天開箱的第8家臭豆腐，最後一家是石牌的代記獨臭之家臭豆腐專賣店。那這一家的話，也是號稱它的豆腐是蠻香的，然後蠻多汁的，外皮也是非常酥脆。那跟前面幾家到底有什麼樣不同呢？那我們等一下要進去試吃看看。代記臭豆腐位於熱鬧的石牌夜市中後段，店面不大，店內僅約10個座位，但是總有着滿滿的排隊人龍。代記臭豆腐以素食基底聞名，他們除了炸臭豆腐非常知名外，清蒸臭豆腐也是許多饕客必點的單品之一。因為前面幾家都沒有清蒸臭豆腐，這次我們就點一份清蒸臭豆腐來試試看。清蒸臭豆腐小份60，大份100。我們點的小份裡面主要以一大塊臭豆腐、些許的青菜筍乾及清澈的湯頭為主。有別於炸臭豆腐，清蒸臭豆腐少了油炸的空氣感，整體的豆腐更為扎實。他們家的湯頭也非常甘甜，配上他們的配菜點綴。如果你不想吃油炸臭豆腐的話，不妨也可以來一份清爽的清蒸臭豆腐。開箱完吃的8間臭豆腐，但其實每一間都蠻有特色的啊。那從我們一開始吃的美崙街的郭台銘的臭豆腐，然後到中和永和的師大分部，還有蕭家下港，到最後石牌的這個好味，包含我們最後吃的獨臭之家，其實每一家都蠻好吃的。但如果真的要讓我選第1名的話，實在很不好意思，我真的會選的是中和的蕭家下港臭豆腐。綜合所有的評比的話，它在所有的口感還有內餡的飽滿，其實都是所有臭豆腐沒辦法匹敵的。所以在我心目中，目前第1名就是蕭家下港臭豆腐。那大家的第1名是什麼？其實大家都有自己的第1名，所以每個人吃起來的感覺都不一樣，那每個人喜好也不同。那這也是我個人參考而已。那希望大家也都可以找到自己喜歡吃的臭豆腐。那我們這集就到這邊嘍，謝謝大家。